大家好，我是老王，今天是10月17号。昨天车友在评论区让我详细拍拍这两台车的内部，今天主体已经完工啊，就差打扫卫生了。正好我详细的给大家拍拍这两个车的里边啊，大家看整个车间都是升降顶的房车。咱们这次团购是做了2个布局的样车，选用的大通 V80 的底盘 Plus 版本，这个是非翼式前脸。这种左置的仪表盘，这款小车的车长是4.95米，车宽是1.98米，升降顶降下来是2.2米，能通过2.2米的地库，也能停在家用的小车停车位上，这样就兼顾了房车旅行、露营和家用的功能。这次的设计在外观上，我们采用的是露营的风格，在升降顶的周围加上了行李架。那么我们 A 款呢是没加这个遮阳棚。就是看着挺低调，大家也可以 DIY 的去加那种边帐。我们 B 款呢是给大家加好了遮阳棚，同时加了一个露营的灯带，这样整个的外观呢更具有这个露营的一个风格。大家知道老王卖了3年的大通系房车 ，V80 的底盘呢是比较经典，比较亲民，性价比高。用 V80 做床车、做房车、做宿营车的车友啊，我们随时在路上都可以看到。那么选用这个底盘最主要的原因呢，就是 V80 的底盘稳定性好，最主要是空间利用率高。跟其他的底盘相比的话，它这个底盘是非常低的，这时候在同样外高的情况下，会增加内部的空间感。同时在宿营车里面只有 V80 的后横床能做到1.8米。V90也可以，你像 V70 啊，像福顺啊，像依维柯巨星啊，像 V362啊，他们只能做到1.7米左右。因此房车肯定要有床嘛，肯定要空间感。我给大家设计了2款我认为最实用的布局。A 款的布局比较经典，颜色呢选的也比较沉稳大气。2排座椅我们后挪了50公分，增加了整个的会客区的空间。同时可以增加副驾的旋转功能，让这个空间使用率更大。主要的色调是米色加灰色，地板也选用了仿大理石纹的那种感觉，非常大气高档。2级的踏步，上下车非常容易。进门是一个简易的洗手间，我们不用它的时候呢，是一个操作的平台，这有个扣，可以解锁。这样我们拉出来是个简易的洗手间，推回去就可以做一个储物仓用。平时带小宠物出行的朋友，就会有一个独立放宠物的空间。抽拉式水龙头、水盆、电磁炉。平时一个人出行的时候呢，这是一个单人床，座椅可以放倒。大家看到了吗？变成了个1.3米乘1.8米的一个横床，这就是老王站在车里的这个空间，非常的宽敞。而且升降顶独有的优势就是尾部非常宽敞，让我们驻车的时候在里面行动不受限制。这大床露营的时候，2人睡觉舒服。周起来，这块给大家放了一个杯托，这是1人属的超薄变频空调。这个车整个的设计就是非常的实用。你看我坐在这儿，这个空间感，这车在外边瞅是真小，在里头待的是真宽敞。晚上睡觉的时候呢，床还是真大，有升顶的功能呢，它还不压抑。那么我们人多的时候呢，这个升降顶是个1.3米乘2米的一个大床，还可以睡2个人，这就行了呗。多少钱啊？大家买升降顶房车第一，上网上搜升降顶房车多少钱能达到这个配置、这个标准。第二，你上武汉喜爱房车的网站，22年这个车卖25、6万。之后我去年的10月份跟工厂谈了10台的团购，成本核算再核算，价格控制在18.8万。那么你晚买1年又有辅16.88万，所看即所得，16.88万。
这次仍然是10个团购名额，额满为止啊，10个团购名额。今天关注和咨询的非常多，一直等着这个现车实车做完。报名和交定金的前5名啊，送铝合金轮毂，原车都是这个钢轮毂，再送你柴油暖风。这个车3000的逆变器，300安时的锂电，冰箱、空调、暖风、热水器、升降顶，你说多少钱啊？才16.88万，这是很难得的机会啊！老王1年才做一次这个升降顶，而且是最后一次做这个 V80的升降顶，费力不讨好。V70、依维柯巨星、福特底盘咱们都有，但是哪个不得25、6万，哪个不得30来万？你要有那个预算，我随时可以给你做。但这次咱们仍然是做亲民嘛，整那么高档，谁不是所有人都能够上？买车的群体呢，有很多都是退休50、60岁老大哥老大姐，开这只小车吧方便，毕竟不想花太多钱，16.88万就能让你实现这个升降顶的一个房车梦，那还挑啥呀？自动挡，大家看一下啊，这是储物舱，这是抽拉的一个灶台。能放卡式炉，这是一个操作面板，后边做饭用。这是一个30升的冰桶的冰箱，冰箱还凉呢。最主要是空间大，跟立式冰箱来比来说，装东西不往出撒。这是 A 款啊，给大家介绍的挺详细啊。咱们报名截止到23号啊，23号到25号呢，大家可以到现场来试驾，现场看车，现场交定金啊，都可以，也可以网上操作。我把 A 款说成老年版，把 B 款说成青年版。C 款的色系呢，我用的是米家这个橙，有款这个叫什么爱马仕橙的，我也不懂。我感觉这个搭配还是很大气，完了之后感觉还挺温馨。车采用了前3后2的布局，能坐5个人。为了增加空间感呢，副驾加了个旋转器，这是升降顶我们降下来的一种感觉啊。这个是车内的5座的感觉上没有横床板宽敞，降下来的高度我们也就是1.40米多这样啊。我们上的后床灯在哪儿啊？摸的呀。22层的尺寸应该在1.3米到2米这个空间，足可以睡上2个人。这还没有放床垫子，这都是露营的窗可以打开。那么我们轻轻的往上一推，它就可以升起来了。这种支撑杆，往上一推，就起来了。起来之后，这个空间感好多了，还得有升顶啊。这个青年版加了一个独立的洗手间，大家看，独立的洗手间不是很大，但是能配一个便携马桶，这有淋浴的花洒。但是麻雀虽小，五脏俱全。啥好处呢？要是带大一点的孩子，2代人出行的时候，有一个封闭的隐私空间，能方便一些。同样把座椅降下来，大家看一下，拉出来了，这就变成了一个90乘1.9米的一个纵床啊，这样能轻松睡3个人。其实要多睡1个人还有招，前排是3连座嘛，网上有专门卖这个前排气垫的，哇一铺，因为这车够宽嘛。这水盆、电磁炉、空调、冰箱，基本上就给大家介绍到这儿。谁爱做升降顶房车，可以说在国内也得是数1数2吧。老王这次团的是这个亲民，16.88万。你知道这个长安猎手每个月都需要付10多台，32.3万。如果你觉得老王这个档次不够，那么你也可以到老王这团一个猎手，怎么样？今天视频呢就给大家介绍到这儿，报名抓紧，仅限10名，前5名送铝合金轮毂啊，送柴油暖风啊，大家抓紧啊，错过了就真没有。那么我们明天见。